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把车又开了过来给修一下啊。今天下午呢，我们就打算回大山里面去了。然后最近这台车呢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每次刹车刹的重一点呢，老是这个轮子发出那种尖叫的声音，特别的刺耳，特别的大啊。然后这台车呢是一台16年的50宏光 S，然后我哥买的新车啊，从 4S 店开回来有4年多，他就不再开了，就给我了。从我接手开了有1年多，然后就有这个毛病啊，一刹车就有那个叽叽叽的响声，然后最近这2天呢，就响声特别大啊，不敢再开了。今天下午呢，我们过来把它给修一下。就是每一次刹车的时候，它这个轮子响的特别厉害，对面那个声音不是很大，这个特别的刺耳。我们先把它给拆下来，应该是这个刹车片该换了，要不就是这个刹车盘有问题啊。我们先把这个刹车片换掉，看一下还会不会再响啊。这个刹车片我已经买回来了，在网上买的，一共2套，就前面2个轮子的，后面的没有买，后面是鼓刹，买了这样的4片，花了50块钱，还是挺划算的。现在我们先把这个轮子给拆下来呀。这个是它刹车的油管，我们需要把这个给它拆下来，要不然这个管子不够长。把这给它解开，这样这个刹车卡钳就可以转过来了。这个是它老的这个刹车片啊，看一下咱这个新的，这个新的和这个旧的看差多少。这个是应该换了啊，不能等它完全用完再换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装上去啊，这个是陶瓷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装上去，怎么拆的就怎么装。现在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个风泵顶进去啊，不然的话，它老的刹车片和新的刹车片，它厚度不一样，所以这里的宽度也不一样。装上去新的以后，这里比较宽一点了，需要把这个风泵呢给它往里面顶一点，要不然装不进去。像现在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再来换另一边的，和那边一样的拆卸方法。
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已经把2个轮子的刹车片全部换下来了，4张。它这个应该是原厂的，跑了10几万公里，应该是第一次换。然后我们换的这一次的话，应该这个车头以后都不用再换了啊，跑个10几万公里应该能。然后现在的话，它这个刹车卡钳刚换完是有点晃的，不过这个也不用管它，一会儿上路的话踩2脚刹车，它自动就会把这个加紧的。因为那个活塞我们往里面捅的比较深一点，所以呢它现在还没有回位，所以就有点晃啊。这也是我第一次换啊，也不是特别难，这个东西很简单的啊。好了，现在呢我们把这些东西收拾一下，把轮子装上去，就准备回家。今天下午呢我们就回大山里面去了啊。